段准备好了，在我回来之前成功通关，你会拿到想要的东西。现在开始。下高铁了，还有15分钟，够了。问题解决。文件到手，我已经上传网盘，问题全部解决了。搜索快又准拍照十万物，自拍证件照文件高清扫描，网盘轻松备份，你的问题夸克一下马上解决。挑战完成，计划现在启动。上夸克搜问题空间，看看为你准备了什么吧。